好，不仅红酒灭格，是20000名。那里。跟了一圈的奔跑，也要送给收音机旁这位小五的听众。自由自在，希望终点是爱琴海，全力奔跑，梦在彼岸。我们想漫游世界，看星星就在面前，等待夕阳等红了天，肩并着肩许下心愿。飞奔奔跑，自由是方向，追逐雷和闪电。